引部的由来。这是甲骨文的引部，引部跟翅部呢非常的相似。那么咱们讲一下这个引部它来的过程。它们都源自于一个形字，在过去啊十字路口啊就这个样子的，后来呢它就变成了一个甲骨文，就是这么去写的。上节课讲的翅部呢就是这个十字路口的一半啊，这是翅部。我们仔细看一下翅部的这个下面的笔环是向左的向下的啊，而这个引部呢它是上面相同，但是它的下面这笔环啊是向右的，而且拉得很长，这个呢就是引部的由来。这个是小篆字形的引部。小篆的翅部呢是这么写的啊，上面不变，下面呢是这个样子的，向下，这是小篆的翅部啊。而引部呢是把这一笔啊向右延长了一笔，这就是引部的由来。这是引部的隶书字形，它最大的特点是向右延长了一笔啊。由引这个部首产生的汉字呢并不多啊，那么我们常见的呢只有三个汉字，接下来我们看跟引部有关的汉字。在讲引部之前呢，咱们要看一下这个劳动工具，这个工具呢叫耒啊，以后呢咱们还会讲到这个部首，但是呢咱们先讲一下这耒的特征。耒的前面呢用到的都是那个动物的肩胛骨，它们的肩胛骨是这个样子的，成片状的。大部分呢是牛的肩胛骨，人把那肩胛骨经过研磨，再打上两个孔，就变成一个劳动工具。我们把这个木头啊，给它往前固定到这个位置上，把这孔上啊用绳子给它固定住，这个地方全都固定住。在这个木头顶端呢，人们会镶嵌一个横的那个木头，目的是拿那脚啊是可以什么呢？可以去踩的。之后就把这东西都横着绑，这种工具呢就变成了耒，是吧？这种耒这种工具呢看上去呢就相当于我们的锹。那下一个汉字呢就跟这个字有关了，这个字呢左边呢是什么呢？这个是甲骨文的山，这个样子的。作为部首的时候呢我们要给它立起来啊，在左边呢就应该是这个样子的。但是这个文字呢应该是更加的久远啊，它把这个整个的左边这个都是这么用线条去表现的啊，表示山体啊。这是什么呢？把山体下面呢代表就是路啊，或者空间。这是一个人的手，人的手拿的呢它就应该是耒啊，手里拿着这种耒是可以翻土的啊，挖土的啊。人们拿着这个耒啊去什么呢？就是开山呢建路啊，开山修路。这个字呢就是建字啊，建设的建。这个是建的小篆字形。这个部首呢刚才咱们讲过了，它就是今天讲的引部。它最大特点呢是在翅部的基础上呢延长了一笔啊，延长了这么一笔，表示啥呢？引出了一条新的路啊。这是人的手，这是耒，这个是叫建设的建啊，本意呢就是刚才咱们看了啊，上一个叫开山修路的意思啊，但是许慎解释呢叫立朝绿也啊，他讲的可能是更加趋向于他的隐身意啊。好了，我们看这个字，这个字呢大家能猜出来啊？这个是翅的上半部分，之后向右延长了啊，延长了，上面呢这是一条斜线，下面是指，指呢是人的脚，脚的前面画一条线，表示人的行动啊受到了阻碍，所以这个字呢就是言，这是言字的小篆字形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这么写的，延长了一笔，为什么不是画尺？为什么它的脚的前面不画横线呢？因为如果画横线的话，它就变成了正，那就有点正了。而不是说行动受阻的意思了。我们之前讲过啊，在止步当中呢咱们讲过这个
哎，人的左脚，人的左脚前面画一条横线，表示正啊，表示前进的方向啊，前进的目标。但是如果画条斜线呢，就表示人的行动啊受到阻碍。这就是言字的由来。许慎说言长行也啊，长行也说明路很长的意思啊。那么哪儿呢体现路长呢？那就在它的部首引部体现出来了。哎，我们看这也是引部，它的这一笔啊，它是非常的长的啊，引出了一条路。本意呢就长路之啊，本意呢就走长路，走远路的意思。由于他这个行动受阻啊，所以啊他就引申意呢就延缓呢、推迟啊，比如说主词啊延迟、延缓啊、延误等等。这个还有一个意思叫隐藏的意思，就延长和延续。这个源自于这个字的它的这个部位，就它的部首具有延长之意啊，这是这个言字的由来。我们看这个汉字，这甲骨文呢就是哎，人们开凿了一个空间，在这个空间当中啊，人们修建了哎，修建了一个两层高的这样的一个土的祭坛，来祭祀土地神的。人们在这里面鞠躬弯腰啊，这三撇表示什么呀？就是人们发出来的祷告的声音啊，人们发出祷告的声音来祈求今年的什么呀风调雨顺。所以他祭拜的是什么？哎，土地神。因为这就是明显的一个两层的一个祭坛啊，这个呢就我们古代的地坛啊，地坛呢就祭祀这个土地之神的。我们发现地坛有几层啊，哎，就是两层，有两层的。好，我看这个经文字形还是人们挖找了一个，在山体上挖找一个空间，在这里面呢哎有祭坛，祭坛是它变成了一个实形的经文，这个样子的。人们在祭坛这儿啊就开始祭拜啊，祭祀。这个人呢正在弯着腰，哎，正在祈求啊土地神保佑他们第二年呢风调雨顺啊，就这么来的。这个是这个亭字的啊小篆字形，这是小篆字形。再来一笔，延长一笔啊，这个是一个人哎站在了祭坛之上，两层的，就变成了现在这个字。这个字呢就是亭字啊，亭，朝廷的亭。那朝廷呢是古代呀官员办公的地方，那在这里呢啊也是人们祭祀的地方啊，所以呢这明显是一个祭祀的场所，所以它就叫做亭啊，由此而来。关于这个引部呢常见的呢就这三个汉字